啊，这么大的毛毛虫啊！采摘这个洛神花要小心呢，不然皮肤过敏痒很痒。还有刚刚还有看到比较小的，它的造型外貌不一样。啊，这里你看它会变成白白的、脏脏的这。重阳节过后了啦，中秋节过后大概都空气比较干燥，地下的土水分都比较不够了呢，就容易变成那个有病虫啊，有那个介壳虫病啊。闽南语叫做孤信啊，孤信。哦，看到毛毛虫就吓到，很吓人。啊，你看有没有？这个也是一种毛毛虫。毛毛虫据说是蝴蝶的幼虫。哦，那蝴蝶幼虫这个没有看过的毛毛虫。哦，怎么会长像这个样子呢？毛毛虫，那是蝴蝶的幼虫。蝴蝶漂亮，它们幼虫毛毛虫的时候吓人。这叫洛神花，你看，重阳节过后了，人家叶子要少了又黄了。这是底下那个土的水分比较不够了，干旱啊，比较不常下雨了。除非要自己灌溉了啊，要翻土以前要先灌溉，土才会变软，才会好挖土挖沟种那个番茄。